好吧，这个 OK， 再按一个确定，利用这个来改，好、哦，那要怎么改呢？哈、哦，特别注意就是说呢，第一个，其实这边可以放大，我的习惯是把它放大，这样看得比较清楚，非常的简单。其实各位可以看到刮弧的位置，第一个，请你找到后刮弧的位置，然后呢，把坏了的位置怎么样呢？直接把它搬到什么？搬到后刮弧。第一步，好、哦。第二步的话呢，直接在原来的位置怎么样打一个度，然后在最后怎么样，记得搬过来还要加一个什么分号，好、哦、好，然后再按 Ctrl Shift 加 F 就好了。Ctrl Shift 反正有就是你乱掉格式的话，你可以把它重排一下嘛，不然你要这边调半天哈、哦，调完之后的话再把它执行起来看一下， 5050， 一模一样，好、哦。那因为这一题啊、哦，反正你先执行后执行都一样嘛，反正一定都要执行，所以 do while 跟 while 都没有太大的差别。所以我刚刚再把重点讲一下，第一个，把这个有没有先搬到从这个位置搬到这边来，好，那搬过来之后呢，你可以加一个分号，哦，把它结束掉，在上面打个 do， 那基本上 run 出来的结果会是一模一样的，哦，那另外其他像。我们刚刚有，其实九九乘法表可不可以？也可以啊。九九乘法表，比如说这边有个坏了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把它搬一搬。我这边已经做好的一个，给各位看一下。度度有没有？然后其实位置都一样了，原理原则我刚刚讲过了，乱起来一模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。好、哦，我这边好像是用那个乘，这边改改这个也可以，乱起来基本上一模一样，没有问题。啊、哦，那改哪些地方呢？一样嘛，你就是把。原来坏的地方，把它怎么样？把它搬到这边来，搬到这边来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原来位置，再把它改个度，就 OK 了。啊、哦，不过你也可以试试看呐、啊，凤回圈改度回圈呐、啊，哦，你也可以试试看。这个部分的话，稍微了解，哦，前测后测，这个是所谓后测式回圈。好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。那另外像那个除了九九乘法表之外，啊、印出这一个。星号的部分呢，也可以练习看看哦。